在山路上骑车的时候，意外发现了一窝小奶猫，它们正互相依靠着，蹲坐在马路上。附近没有发现猫妈妈，这似乎是被遗弃的小奶猫。看它们的样子，应该刚出生没有多久。一看到有人靠近，小奶猫好像看到了希望，抬起头一直在叫唤，它在向人类求助。而在不远处的草地里，还有2条小奶猫正趴在那里，其中1条躺在那里不动了，不知道是在睡觉还是已经饿死了。我把这几条小奶猫放在了一起，它们一起盯着我，可怜巴巴向我叫唤，这眼神看得人非常心酸。可是我该怎么帮助它们呢？也不知道猫妈妈会不会回来找它们，它们已经饿了太久了，不然也不会这么急切希望得到人类的帮助。但是这么多小奶猫出现在这里，我并没有能力把它们领回家收养。看着它们这么可怜的样子，我于心不忍，决定还是尽自己的能力，多少帮一下它们。小奶猫看我站起来，害怕我突然走掉，它们踉踉跄跄来到我的脚边，挨着我，它们分明是在说：“把我们都带走吧。”